下册的天文学部分第八章到第十章，我们来看这一个问题。这个问题以一二两题来说其实是简单的，那我们从这里再延伸出一些相关的概念。我们先来看第一题的，他说地球绕太阳公转每日平均前进的度数，那地球绕太阳公转一圈360度，花了一年365天，所以就这样一算，一天大约转0.98度，也就是 A 选项的一度。另外这里说地球绕太阳公转每月平均前进度数，地球绕太阳公转一圈360度，要花一年12个月，所以你一除就知道那一个月大约转30度。接着我们来看题目所提供的这一张图，这一张图呢你可以发现月球绕地球公转，同时地球也绕着月亮公转。那这张图呢是为了来方便来讨论何谓一个月。一个月其实有分两种，恒星月跟朔望月这两种，所以为了讨论恒星月跟朔望月，这一张图上这两颗地球基本上时间间隔是一个月，所以就是刚刚题目里头的那个表格的选项，那这两颗地球相隔一个月，所以这一个角度应该大约就是30度。那地球在这个位置的时候，月亮如果来到甲位置，那就是太阳、地球、月亮这样子排列，这样的排列，那地球人就看到此时的月相是满月，这就是光。那么一个月后，当地球来到这个位置，那么月亮绕地球转一圈，月亮如果来到乙位置，那你可以发现乙跟甲重要的特性，它是平行的，所以也就是说针对遥远的恒星而言，从月亮在甲位置回到跟它平行的乙位置，对遥远的恒星为参考点来看，那从甲绕到乙，就算月亮已经绕地球公转一圈了。所以甲到乙的这一段时间我们就称之为叫一个恒星月。月亮来到乙的位置还不是满月，如果还要再出现满月的话，那你的月亮应该要太阳、地球、月亮三颗星这样子排列才是，所以月亮要来到丙位置才又是满月又是旺。所以我们把从这一次是旺到下一次又再度出现旺甲到丙的这一段时间，我们就称之为叫做一个朔望月。月亮绕地球公转一圈我们叫做一个月，那一个月就有黑板上的这两种定义，甲到乙这样的时间叫做一个恒星月，甲到丙这样的时间叫做一个朔望月。那基本上来这是两条平行线，所以乙到丙的这一个夹角就是跟这个夹角是一样大的，那刚刚说了这个夹角应该就是30度角，所以朔望月跟恒星月来比，朔望月时间比较长，它要比恒星月再多转30度角。那么我们阴历里头的一个月，或者说我们阴阳合历的农历里头的一个月，指的就是一个朔望月，那一个朔望月应该要29.53天。
这张图里面我们看到我们星体的运动，地球会自转，地球会公转，月球会自转，月球会公转。那你看到这箭头都是标逆时针的方向，所以就是这一张图是从地球的北极上空往下看的。记住，由地球的北极上空往下看，地球自转，地球绕太阳公转，月球的自转，月球绕地球的公转，由北极上空往下看都是逆时针方向。再来看第三题哈，这边的 ABC 注一的这几个选项讲到的日月年，我们来看定义。太阳日的定义就是从今天太阳升到最高，来到中天的位置，就是今天的正午，到下一次太阳又来到最高的位置，又出现在中天，又是正午，这样所需的时间我们就称之为叫做一个太阳日。那么因为地球绕太阳公转，它不是等速率的，地球绕太阳公转有时候转得快，有时候转得慢，所以天天太阳日的长度都不一样，所以我们求它的平均值就称之为叫平均太阳日，或者叫做平太阳日。我们现在一天定义为24个小时，指的就是平均太阳日。年我们有两种定义，第一种定义叫恒星年，所谓的恒星年就是对遥远的某颗恒星，以遥远的某颗恒星当参考点，我们的地球绕太阳完成一次公转的时间，我们就称之为叫一个恒星年。也就是说，如果三颗星是这样排列，地球、太阳跟遥远的恒星，再度这样的排列，再度出现，那这样我们就称之为叫一个恒星年。那一个恒星年是365.2560天，不用去背这个数据哈。那么年里头，我们来看这个选项，一选项叫做一个回归年。回归就是我以我们地球来看太阳，我们看到哎，太阳跑到春分点的位置，今天是春分。到下一次太阳又回到天空的春分点，又来到又是春分，这样所经历的时间我们就称之为叫回归年。所以所谓的回归年是从这一次的春分到下一次又回到春分所经历的时间。当然你也可以从说我是从这一年的夏至到下一次又是夏至所经历的时间是一样长的，我们都称之为叫一个回归年。那阳历的一年，也就是我们现在所使用的国历，国历的一年它就是以一个回归年当标准，所以我们一年有365.2422天。第四题就是我们刚刚提到了地球绕太阳公转，它不是等速率的，所以来这个题目文字描述你仔细的把它看懂。那它的意思是这样的，我们地球绕太阳公转，题目里头说从这一次的春分到秋分数一数经历了186天，可是从这一次的秋分经历的冬至再到明年的春分，这一段时间却是要179天。同样是绕半圈，那你可以发现这一段时间比较短，却表示在冬至前后，其实我们地球绕太阳公转的速率是比较快的。这就是你物理学曾经学过的克普勒三大定律里头的其中
中一个很重要的定律。我们说地球绕太阳公转的轨道是一个椭圆，但我们的太阳不在正中心的位置，椭圆有两个圆心，太阳在其中的一个圆心，也就是我们地球绕太阳公转的时候，有时候地球离太阳比较近，有时候地球离太阳比较远。现在我们的冬至就是离太阳比较近的。那么科普勒定律说同一时间画过的面积要相等，所以当我们冬至前后离太阳比较近，所以我们要画过一样的面积，因此我们的公转速率就要比较快。所以这就是地球绕太阳公转，记住它的速率是不尽相同的，所以刚刚说会影响到一个太阳日的长度，所以天天太阳日长短都不一样。五六两题呢，这边谈到的是有关月亮的月相变化，其中第五题讲到中秋节，中秋节就是满月，在这一张图里面，那满月应该是月亮要位于哪一个位置呢？那第六题谈到了难得一见的月偏食，月偏食是月食的一种现象，所以也就是说题目问的就是月食发生的时候月亮要在哪一个位置。来，我们一起来看这一张图，你可以发现光只能直线前进，所以阳光照到地球跟月亮，不管如何月亮跟地球都是有半边受光半边不受光。那么如果月亮落在地球跟太阳之间，那也就是地球人望向月亮的时候刚好看到的都是没有光的这半边，因此这时候我们所看到的月相就叫做新月，我们就说这就是农历初一，这一天又叫做朔。所以最简单的背起来，月亮位于地球跟太阳之间，那就是农历初一朔。接着刚说了由北极上空往下看，月亮绕地球公转是逆时针转一圈，就是一个朔望月 29.53 天，所以由丙未至至农历初一，逆时针转到丁大概就是农历初七左右，我们称之为叫上弦月。转到甲那就是农历十五，我们看到的是满月。来到乙那就是农历二二前后，我们看到的叫做下弦月。那么初一呢是新月，就是几乎看不到月亮，十五呢刚好月亮有光的这半边向着地球，所以地球人不论是在南北半球哪一个地点，只要能看到月亮都是看到完整的满月。那上弦月跟下弦月呢，我们看到的都是刚好亮一半的月亮，但是亮的是哪一半要记清楚哦，上弦月的月亮亮的是西边，下弦月的月亮西边是暗的。所以比较好背的就是你要这么背哈，从农历初一月亮完全看不见，农历初一过后月亮就从西边一点一点越亮越多，来到初七刚好西半边全亮，初七过后亮的继续越来越多，所以还一直都是西边亮，而亮的面积就比一半大，月亮面积越大，来到十五完全亮了。满月之后呢就要开始暗下来，记住农历初一从西边开始亮，农历十五之后就要从西边开始变暗，所以农历十五之后从满月开始西边一点点暗下来，所以这边亮的比一半多，暗一点点暗的暗的是西边。来到了下弦月就整个西半边就全暗了，
所以是西暗东明，刚好亮一半暗一半，暗的是西边。二二过后啊，继续越暗越多，所以暗的依然是西边，那我们看到亮的部分就要比一半来的少。这就是农历一个月里头的月相变化。那不管我们看到月亮到底是亮一半还是全亮，那记住不管如何，其实月亮永远实际上都有半边受光半边不受光。另外呢，如果考到日食跟月食，记住所谓的日食就是地球人看太阳的时候，月亮刚好把太阳给遮住了，所以要发生日食，三颗星的排列要太阳、月亮、地球，所以要发生日食一定要在农历初一，而且这三颗星要落在同一平面的同一直线上。要发生日食一定要在农历初一，但是每个月的农历初一不一定有日食，因为月亮跟地球太阳不一定刚好有落在同一直线上。那么如果是月食呢，那月亮本身是不发光的，它是反射阳光，所以月食发生的时候就是月亮跑到地球的影子里面，以至于没有光，没有阳光照到月亮，所以我们就会看到月亮不见了，这就是月食。所以太阳照到地球，地球的影子要落在这里，所以当月亮来到甲位置的时候，才有可能进入地球的影子范围内，才会发生月食。所以月食要发生，三颗星的排列要太阳、地球、月亮，要这样子排列，这么排列那一定是农历十五。所以月食不管是月全食、月偏食还是半影月食，月食一定发生在农历十五，但不是每个月的农历十五都会有月食，因为还要再加上一个条件，就是这三颗星球必须落在同一直线上。再来看第七题跟第八题哈，刚刚提到了，如果要看到日食发生的时候，三颗星的排列要太阳、月亮、地球，也就是一定要发生在农历初一，也就是猪的这一个选项要在农历初一的时候。那第八题呢，这一个太阳、月亮、地球这么排列，所以如果这三颗星球刚好落在同一直线上，地球上的观察者有机会会看到月亮把太阳遮住，所以会发生日食。可是日食又可分为日全食、日环食、日偏食。如果要看到日全食的话，那必须要符合什么样的条件呢？好，我们来看这一个图哈，阳光照到月球哈，一部分的阳光被月球遮住，所以就会形成影子。现在我们画出月球的影子这一块，我们称之为叫月球的本影。月球的本影就是所有的阳光完全都被遮住了，都被月亮遮住了。所以如果观察者在月球的本影笼罩范围，那所有的阳光都被月亮遮住，所以这时候所看到的就是整个太阳都不见的日全食。影子有本影，还会有所谓的半影，这么一画来，这两块灰色的区域，这就是所谓的半影。那半影的意思就是仍然有部分的光线是可以到达的，所以如果地球人是在半影笼罩的范围内，那他就可以看到缺了一角的太阳，所以他所看到的是日偏食。另外在这一个部分的半影范围啊，一样也是看到的是日偏食。
因为月亮绕地球公转的轨道也是一个椭圆，所以有时候月亮离地球比较近，有时候月亮会离地球比较远。如果月亮离地球比较远的时候，来，我们把月亮跟地球的距离拉远。月球的本影它没有办法来到地球，而是这个部分我们称之为叫本影的延长锥落在我们的地球上。那如果观察者刚好在本影延长锥的范围，那我们看到的月亮就会中间不见，只看到外围一圈，这样我们就称之为叫日环食。所以如果月亮离地球比较近，那就有机会看到日全食跟日偏食。那如果月亮离地球比较远的时候，那地球人应该就有机会看到日环食，还有半影这个区域依然看到日偏食。第九题谈到日食，尤其是日偏食，太阳缺一角的时候，那我们观测到树荫中的日食光影会长什么样呢？来，我们看看，这就是树荫底下我们实际看到的日偏食的影像。你看，这些就是日偏食的影像。那其实树荫下，那就是好多好多的树叶密密麻麻的遮住了，所以阳光是从树叶之间很小的缝隙，然后呈上在我们的地面。所以一个树荫底下我们所看到的这一些成像，基本上就是真孔成像，一个很小的孔洞所形成的像。所以来，所谓的真孔成像哈，这边就是我们纸上啊挖一个小洞，啊，想象有一个灯泡在这里，因为我们说光是直线前进的，所以这里发出的光经过这个小孔，它就会落在这个位置。来，末端这里形成的光经过这个小孔，就会落在这个位置。所以通过这个小孔之后，它所成的像有没有发现其实是左右相反的。所以如果你实际上日偏食，我们缺的是西北角，那你看到的地上的影像应该要左右相反。所以西北角的相反，西的相反，东北的相反，南，所以你看到的影像缺的应该就是东南角。第十题我们看到他说，如果我们在月球表面望向天空，比如我们的地球弯弯的像眉毛一样，那他问你，此时地球人那看到天空的月亮会是长哪一个样子呢？来，我们用刚刚的这张图再来看哈。如果你人在月球上，来，你人在农历初一的月球上，你望向天空看到我们地球的话，来，你会发现整个有阳光照到的这半边是面对着月亮的，所以月球人应该看到的是完整圆满的地球。如果月亮在农历十五的位置，来，月球上的人他望向天空看到我们地球的话，那我们地球是完全没有光的这一面朝向着月亮，所以月球上的人看到的应该就是，哎，地球没有光可以反射，所以几乎看不到我们的地球。假如你月球来到农历初七的位置，来，月球上的人望向天空看到我们地球的话，就会发现，哎，地球刚好半边有阳光反射，半边没有阳光反射，所以月球人此时看到我们的地球会是刚好亮一半的。同理，如果是农历二二的月亮上面有人望向天空看着我们地球的时候，那也会看到我们的地球刚好亮一半暗一半。因此你可以发现，
如果月亮来到这个位置，那你看到的地球就会是亮的部分比较少，暗的部分比较多，所以才跟题目所附的图比较像，亮的只有一小部分。同理，如果你月亮是在这个位置的时候，月亮上的观察者你望向地球，那你就会看到，哎，地球暗的部分比较多，能够反射阳光亮的部分比较少。所以如果你要看到那个天空的地球是亮的比一半少的，那很显然月球的位置要在农历初七到农历二二这一段时间里面，所以这一段时间也就是在满月前后，那么此时地球人看着的月亮就应该是亮的要比一半多，所以你要选择亮的比一半多的猪。看第十一题，他问你丙行星的极区的纬度范围为何？所谓的极区，以地球来说，我们的极圈是在南北纬 66.5， 所以我们的极区就是南北纬 66.5 到90度。那以此类推来，我们来看丙行星。这一个图表里头，它提供了一个资料，叫做轨道倾角，把地球的资料跟甲乙丙行星来对照。地球的轨道倾角，也就是我们的自转轴倾斜角度是 23.5 度，所以我们的极圈位置是在南北纬 66.5， 这个 66.5 呢就是90-23.5。 那为什么北纬南纬 66.5 叫做极圈呢？因为如果阳光最北直射北回归线，跟阳光最南直射南回归线的时候，昼夜分界都在南北纬 66.5， 所以你只要纬度比南北纬 66.5 度高，那么就有机会看到有昼或有夜。所以在南北纬 66.5 度到纬度90度之间会发生有昼或有夜的地区，我们就称之为叫极区。把同样的想法运用到甲乙丙这三颗行星，所以我们来看甲行星，它的轨道倾角是24度，所以当阳光直射南北纬24度的时候，它的昼夜分界应该在90-24，应该在纬度66度的地方，所以它的极圈应该在南北纬66度，它的极区就是南北纬66度到90度。乙行星轨道倾角是12度，所以乙行星90-12=78，所以它的极圈应该在南北纬78度，所以在南北纬78度到90度之间就是它的极区。丙行星哇，这个轨道倾角65度，所以它的倾斜角度非常的大，因此它阳光最北可以直射到北纬65，那就是它的北回归线。阳光最南可以直射到南纬65度，所以丙行星的南回归线应该在南纬65度。那么当阳光直射南北纬65度的时候，昼夜分界在90-65，昼夜分界是在纬度25度的地方，所以我们就定义它的南北极圈应该在南北纬25度，也就是在南北纬25度到90度之间就是极区，在一年当中都有机会发生有昼或有夜。接着我们来仔细的看看表格里面所提供的这些资料到底能够告诉我们什么样的讯息。甲乙丙的这些行星，它题目给了自转周期，基本上这颗行星自转一圈
就叫一天。所以由它所给的自转周期，我们可以知道这一颗行星的一天谁比较长，谁比较短。第二个资料，它给的是轨道倾角，也就是自转轴倾斜的角度。那刚刚说了，这个倾斜的角度会影响到回归线的位置。如果你轨道倾角是 23.5 度，我们的回归线就是在南北纬 23.5， 那么极缺的位置就会在90-23.5， 极缺的位置就会在南北纬 66.5 度。那因为有轨道倾斜的关系，所以各地的昼夜长短在一年里头就会有所变化，所以这个轨道倾角会影响到昼夜长短的变化。所以在极缺到北南北极之间，就会有就是有机会出现有昼或有夜的地区。如果我们的轨道倾角如果是零度，那么绕恒星公转一圈完成一年是不会有四季变化的。在上册的第七章，我们就复习到米兰科维奇理论。我们说这个轨道倾角，也就是黄赤交角的变化，是会影响地球的冰期跟间冰期的。所以这就是轨道倾角，你要联想到跟这些现象是有关系。接下来我们来看它给的大气压力。那大气压力呢，可以用来说明大气的浓密程度。这一颗星球如果大气越浓密，它所造成的大气压力就会越大。所以以这提供的资料来说，这甲乙丙三颗行星里面，甲行星它的大气压力最小，也就是它的大气最稀薄。那丙行星它的大气压力是比较大的，也就是它的大气是比较浓密的。那以第十二题来说，你要知道大气是具有保温的作用，它可以保持温度的平衡。所以这一颗星球如果大气越稀薄，就无法有比较好的保温作用。不能保温，那也就是白天阳光照到的时候温度会相当的高，夜晚阳光照不到的时候温度就会降得很低，就会产生昼夜极大的温差。所以昼夜温差越大，那就要选择这个我们的星球大气越稀薄，也就是大气越压力越小的。那反过来说，这个大气压力比较大的丙行星，因为它的大气比较浓密，所以空气的保温作用比较好，所以它的昼夜温差会是最小的。再来看13、14题，那98学测当年刚好很风行这个《海角七号》的电影，那他就这样描述了哈。那这段文章里面，其实待会儿做题目的关键在第一个，只看到这一句话就行了啊。那一位男生人在日本，然后女主角女生人在台湾。所以第13题他说，月食发生的原因为何？那记住，月食是月亮跑进地球的影子范围内，日食跟月食发生的原因要分清楚。日食是月亮跑到太阳跟地球之间，月亮把太阳遮住了。然后第14题他说，男主角在日本海看着夕阳，刚好太阳的下缘碰到海平面。那问你，在垦丁的女主角看到的太阳高度为何？这个你要有地理的东西南北概念。所以像简单的来看哈，这一块区域是日本海，所以如果男主角在日本海，女主角在我们台湾垦丁，所以看这个地理位置，你就可以知道男主角在东边。在女
主角的东边。那我们地球自转是由西向东，所以我们的时间是越东边的，它的时间是越早。所以地理也学到了，经度每个差15度，那时间是差一个小时，那比较东边的它的时间是比较早的。所以这位男主角在日本海，在比较东边，所以他的时间比较早，时间比较早，也就是太阳比较早升起，同时也就比较早落下。所以男主角看到太阳下缘刚好接触到海面，那女主角的时间比较晚，所以太阳还没有落得那么低，所以太阳离海面的高度还要比较高的一段距离才对。来看第15题，这边谈到的是所谓的光谱的问题。第一个 A 选项，白炽灯泡所发出的，我们称之为叫连续光谱，就像这样。连续光谱就是在可见光的范围内，所有的波长，红橙黄绿蓝靛紫，所有的波长通通都有，这就是所谓的连续光谱。B 选项，如果四周有一团低温的气体，关键在这两个字哦，气体吸收能量。所以如果有一团气体在灯泡四周，啊，因为这个气体它吸收了能量，所以一部分的这些波段的能量被它吸收掉了，所以我们就会看到出现了一些暗的线条，这就是这个波长的能量被冷气体给吸收了。所以我们所看到的是吸收光谱，那吸收光谱它就是属于这种暗线光谱。所以我们可以利用这一些谱线来判断这个物体它具有哪几种原子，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利用这些光谱来知道物质的化学组成。同一种原子它的吸收光谱跟发射光谱呢是呼应的，也就是它能够发射出哪一个波段的波长，当它吸收能量的时候它也就吸收那个能量的波长。所以你可以发现这些暗线跟底下的这个亮线是互相对应的，所以很简单，记住吃什么拉什么。然后再来看一选项，不同的原子因为它的电子能接轨道在不一样的位置，所以我的电子要签在跳回低能量状态便会发出特定波长的明线，那这就叫做发射光谱。这句话是对的，发出所以是发射光谱，好，那它就是属于这一种亮线。那么不同的原子会发出特定波长，所以就是这里所说不同的原子它的谱线会不相同。我们来看这个猪选项，太阳的可见光光谱到底是什么。我们说任何一个有能量的物体它所发出的电磁波一定是连续的电磁波，所以在可见光波段也应该是连续的。所以太阳所发出的电磁波可见光的部分一定是连续光谱，但是当太阳所发出的这一些电磁波要来到地球，它会先通过太阳外围的这一些气体，所以在通过太阳外围的这些气体的时候，这些气体就会把某些波段的波给吸收了，所以来到地球的时候我们所看到的就是这些吸收光谱。因此我们可以由我们所看到的吸收光谱它哪些波段被吸收，就可以利用它来知道太阳的外围它
它的气体组成有哪一些原子种类。所以我们可以借由地球所看到的这些太阳的吸收光谱来研究太阳外围大气的化学组成。刚刚我们借由那个题目看到了光谱其实有这三种啊，连续光谱、发射光谱跟吸收光谱这三种。我们的这三种光谱呢，来我们可以用这样的坐标图来表示。这一张图的横坐标就是我们的波长，可见光范围的波长，纵坐标就是这一种波长的辐射强度。那么如果是连续光谱，就是红橙黄绿蓝靛紫不同波长的能量一应俱有，什么都有，所以它的强度虽然有的强有的弱，但是什么波长都有。那如果是发射光谱的话呢，我们来看这样的图，你可以发现那它只有几条明亮的亮线，也就是只有这几个波长的波段它具有一定的强度，它就只会出现几个这样的高峰，这就是对应到这样的发射光谱。那如果是吸收光谱的话呢，就是原来应该什么都有，可是其中有几个波长的能量强度，其中有几个波长的强度降到几乎是零，那就是被吸收掉了。所以你如果看到这样的，那这几个掉下来的带对应的就是这几条暗线的位置。接着我们来看这一张图哈，来这个第十六题的题目横坐标呢是波长，电磁波的波长，纵坐标呢，简单的说就是下面这几个字叫辐射亮度，就是这个波长所辐射出来的强度有多强。 A B 两个选项很重要的概念，任何温度的物体它所辐射出来的电磁波一定是连续的电磁波，也就是从波长很短到波长很长要一应俱有，但是它的能量强度最强的到底是哪一个波段呢？这就会跟这个物体的温度高低有关。所以注意到 A 选项，这一颗星体如果是温度越高的时候，我们发现它所发射出来的电磁波里头强度辐射强度最强的电磁波它的波长是越短的。那么 C 跟 D 选项我们刚刚说了，所有任何温度的物体发射出来的一定是连续的电磁波，也就是不管我的温度是高还是低，它们所发出来的可见光波段一定是连续的，也就是红橙黄绿蓝靛紫所有的光通通都有发出来，只是哪一种颜色的光能量比较强会因为温度而有所不同罢了。星体的光谱分类要按照顺序背哦， O B A F G K N， 越后面的就是它的代表，这一颗星体的温度是越高的。那我们的太阳就是属于 G 型的恒星，大概是黄色的这样的星色的这样的表面温度6000度左右的恒星，跟刚刚其实是一样的观念，只是图形化的不一样而已。我们来看这一张图，横坐标是波长，紫外线这一边就是波长比较短的，越往右边可见光红外线波长就越来越长。那纵坐标就是不同波长它所辐射出来的能量强度的大小，越上方就是那个能量强度是越大的。这样画出来的曲线，记住它的这些曲线的分布样貌只跟这颗星球的表面温度有关，只跟表面温度有关，跟它的体积大小、
明亮程度，我们看起来的四星等亮不亮的程度都是无关的。那当你的表面温度越高，来，有两个重要的特性，当你的表面温度越高的这一个曲线跟横坐标所围成的这一块面积就是越大，代表的就是这一颗星所辐射出来的总能量是比较多的。第二个，你可以看到温度最高的这一个，它能量最强的，对应下来它的波长会越短，所以就是温度越高的，它的辐射强度越强的波段波长，它的波长是越短的，所以这一题答案是 C。 那么以钾当作例子，你可以发现钾它辐射最强的对照下来，它的波长是属于紫外线波段，所以紫外线波段人眼是无法观察，可是我们的眼睛能不能看到钾的这一颗星呢？记住，可以哦，因为钾它当然也发出可见光，所以它也发出这一段就是属于可见光的波段。那可见光分成红橙黄绿蓝靛紫，所以在紫外线这一边就是蓝紫色的光，靠红外线这一边这就是红色波长的光，所以你可以发现钾红色波段它可见光的辐射强度比较小，蓝紫色的这一个可见光的波段它辐射强度是比较强的，所以钾的这一颗星在可见光波段，我的蓝光强，红光弱，所以我们看到钾的颜色应该会偏蓝。同样的原理，我们来看丙的这一颗星，丙的这一颗星它强度最强的在这里对照下来，它是属于红外线波段，所以也是我们人眼不可见的波段，但是我们人眼所看到的可见光这一段它也有发射出来，所以我们眼睛是可以看到丙这一颗恒星的。那看到丙恒星会是什么颜色呢？你可以发现这一段红光它的辐射强度比较强，蓝光它的辐射强度比较弱，因此这一颗丙我们用眼睛来看应该是一颗偏红色的星。第十九题这边所看到的是跟望远镜的性质有关的题目。好，我们来看到这些题目里头来看钾的，好，这个八公分呢我们就叫做口径，也就是它物镜的直径。乙呢口径是15公分，丙口径20公分，丁呢它是一个双筒望远镜。那如果双筒望远镜写8×24，那这样的数据前面这个8代表的是它的放大倍率，后面的这个24代表的是它物镜的直径，这边数字写错了，是物镜的直径是24mm， 所以也就是说这是一个口径24公里的一个望远镜。所以如果问解析力或聚光力，那你记住一个望远镜的解析力跟聚光力都是跟口径有关，望远镜的口径如果越大，它的解析力跟聚光力都会越好，我们就可以看到更暗的天体，或者是把天体看得更清晰。所以 A 选项跟 B 选项我们就是要找口径比较大的 B， 所以这四个望远镜里头 B 的解析力最佳，而且 B 它可以观测到比较暗的天体。
每一个望远镜都有放大的功能，那它的放大倍率如果是这一种望远镜的话，记住它的放大倍率就是用物镜的焦距，这一排这就是物镜的焦距除以你所选择的目镜的焦距，所以你可以选配用不同的目镜，你就可以控制你的放大倍率了。我们的天文望远镜哦，有这两种，一种是折射式望远镜，一种是反射式望远镜。那不论是折射式或反射式望远镜，我们所看到的其实都是一个倒立的影像。所以甲乙丙我们看到的都是倒立影像，丁呢这种双筒望远镜，其实我们一般到外面去赏鸟或者是看戏剧表演的时候，哎，我们就都会用双筒望远镜。你用双筒望远镜所看到的戏剧表演的那个主角有没有倒立？没有吧。所以记住哦，我们的双筒望远镜所看到的都是正立的影像。我们的天文望远镜可以设计用来接收不同波段的电磁波，那其中我们地球的大气会吸收某些波段的电磁波，因此有些望远镜是无法放在地表观测，一定要放在太空中。一定要放在太空中运作的望远镜就是有这三种，分别是 X 光望远镜、伽马射线望远镜还有紫外线望远镜。这三种波段 X 光、伽马射线跟紫外线都几乎100%会被地球的大气给吸收，无法来到地表，所以一定要放置在太空中来运作。相反的，可以放在地面来做观测，就是那个波段它大气吸收很少，所以可以来到地面的。大气吸收率是零，可以100%来到地面的，那就是可见光跟无线电波这两个波段，所以我们称之为这两个波段叫做大气窗。大气开了两扇窗户，毫无阻碍的让可见光跟无线电波可以来到地表。所以如果要你应选两项可以放在地面的望远镜，那请选可见光跟无线电波。但是有一部分的红外线波段，大气虽然会吸收掉一小部分，但不会完全被大气吸收。一部分的红外线波段其实也是可以来到地表的，所以红外线望远镜也可以放在地表，但是我们尽量把它放在通过大气比较少的高山上。所以这种题目问你可以放在地表做观测的望远镜，如果应选两项，请你一定选大气窗里头的可见光跟无线电波。如果应选三项，那你就要把红外线拿进来。好，这一张呢就是刚刚所说的哈，大气吸收率。那最上端这边大气吸收率100%，就表示完全被大气吸收，无法来到地球表面。大气吸收率0%，那就是大气完全不吸收，可以来到地球表面的。横坐标是电磁波的波长，越往右边波长越长。这个波段比可见光，可见光在这里哦，所以比可见光波长短的有紫外线、X 射线、伽马射线，它的大气吸收率是100%，所以完全无法来到地表。这样的望远镜你就一定要放在太空中。那么这个波段呢，你可以发现大气吸收率是0%，所以它是属于无线电波波段，它一定可以来到地表。这个是属于可见光波段，它也可以来到地表，所以这两个波段都可以放在地表做观测。
现在这个 mark 起来的，这是红外线的波段。那你可以发现，这个波长的红外线原则上，大气吸收率大概只有10%到20%而已。所以这个波长的红外线也是可以来到地表的。所以红外线原则上，你也可以放在地表做观测，但当然要观测效果最好，那还是不要有大气的影响，还是把它放到太空中。所以红外线望远镜可以放太空，也可以放地表。紫外线 X 射线伽马射线望远镜就只能放太空。这一题问的就是 X 光望远镜如果要观察的话，那我们把它架设到哪里？刚说 X 光无法到地表，所以一定要放在太空中，所以就是环绕地球的轨道。环绕地球的轨道有朱一两个选项，它特别提到的范艾伦辐射带，在我们前面复习过，范艾伦辐射带就是大量带电粒子聚集的地方。所以如果我们把望远镜放在大量带电粒子的范艾伦辐射带里头，那这些带电粒子就会干扰我们的仪器运作。所以为了使我们的仪器运作顺畅，我们要放在范艾伦辐射带外才可以。23题，这里提到口径越大的光学仪器可以拦截到更多的光子，所以就是刚刚所说的，一个望远镜口径越大，它的极光能力越强。题目告诉你，极光能力跟口径比的平方成正比。好，所以他说我的这一台口径16公分的望远镜跟人的眼睛来比，人的眼睛口径啊，就是最大直径，就是口径是8 mm， 所以你可以发现一比，那口径大概是人类瞳孔的20倍。那极光力跟口径平方成正比，所以口径是20倍，口径的平方那就是400倍，所以极光力应该是人眼的400倍，也就是利用这一家望远镜所看到的天体的明亮程度应该是人眼的400倍。这就是答案。那么他看到的是400倍，那亮400倍，星等差几等呢？星等没差一等，明亮程度是差2.5倍，差5等亮度差100倍。如果是差6等，那应该就是100×2.5，所以就是250倍。那如果差7等，那应该就是100×2.5的平方，所以就是625倍。所以你的400就介于这两者之间。同样的，我们来看24题，人眼瞳孔0.8公分直径，可以看到最暗的是6等星，所以如果口径是8公分的，那它的口径是人眼的10倍，口径10倍，那进入的光线就应该跟口径的平方成正比，所以也就是进来的光线应该就是100倍。所以我们所看到的光线是眼睛的100倍，也就是亮100倍。那刚刚说了亮100倍，那就是星等差5等，所以我们应该可以看到跟眼睛差5等。那眼睛所看到的是6等星，跟它差5等，那要6+5=11，还是6减5=1？要选11等星还是1等星呢？记住，你望远镜应该可以看到比人眼更暗的星，所以更暗，那星等的数字要越大，所以要6+5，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更暗的星等。
主要是可以看到蜥蜴的心。这个题目呢，我们文章读完之后，我们来看25题。他说，上文提及的辐射线跟光波中，哪一个不以光速传播？记住，电磁波都是以光速传播的。电磁波从波长短到波长长，就是伽马射线、X 射线、紫外线、可见光、红外线、微波、无线电波，所以这些都是电磁波，都是以光速传递。所以答案是选一选项。所谓的宇宙射线，题目这里说了啊，宇宙射线就是高速的带电粒子这样所组成的，叫宇宙射线。所以它是带电粒子以高速前进，它不是电磁波，它是带电粒子，所以它的前进速度不是光速。那带电粒子我们最熟悉的就是从太阳来的大量的带电粒子，我们就称之为叫做太阳风。所以你要背哦，所有的电磁波都是以光速直线前进的。那到底哪一些是电磁波呢？这一些合起来这一些合起来全部都叫做电磁波。因为刚刚提到了这个无线电波就是电磁波，它是以光速前进的，所以如果它距离我们地球有6×10的7次方公里，那么讯号要多久才能到呢？现在我们知道它是光速，那火星跟地球的距离题目告诉你是这么多，所以利用这个4字你算，那你就算出来时间需要花200秒。